今儿个咱吃重庆鸡公煲。大家好，我是杰杰。今儿个我来到了天大四一村菜市场这边，带大家去打卡一家重庆鸡公煲。这家重庆鸡公煲呢，是小伙伴给我推荐的，跟我说他家味道挺不错的，挺地道的。咱们去尝尝味道如何？就是这家店重庆鸡公煲，看一下他家的菜单。哦，加一份米饭，米饭是多少钱？师傅？一个人一块钱，随便吃。哦，好嘞，一共是25。您吃什么辣的？微辣、中辣、特辣。我正常能吃辣的话，就只吃微辣。哦，那就微辣吧。行，好嘞，谢谢。您喜欢吃汤锅、干锅、少汤的？少汤的吧。少汤的哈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好嘞，谢谢您。不客气。收到了。哎，好嘞，谢谢您啊。好嘞，谢谢您啊。哎，好的，我点的是小份的重庆鸡公煲，加了一份白菜，加了一份油麦菜，还加了一份鱼豆腐，还加了一碗米饭，一共是25。看看这鸡肉多那样，再来一块看看。嗯，这鸡肉的口感可以，就是不会觉得柴，口感比较适中，香味挺浓郁的，就是这种香料的这种清香，然后带一点点咸香，辣口就是微微的，带一点点辣。尝这白菜。可以可以，白菜更喜辣，这白菜就比这个鸡肉辣，鸡肉入味不柴，口感刚刚好，好吃不腻，主要是不咸，复合的香料味道让鸡肉吃起来更加的鲜香，搭配其他配菜吃着更香，更加下饭。第二碗米饭，刚才那个位置吹不着电扇，你就得热，一直在冒汗，正好我来的时间相对晚一些，没有咱们食客，我于是换了下位置。有的鸡肉带点脆骨，有的鸡肉呢带一些硬骨，有鸡腿肉，也有别的部位的肉。米饭跟鸡公煲都吃完了，哎，还真不错，这个咸淡口呢正好，然后这鸡肉呢就是软嫩适中，然后这菜呢哎稀薄汤汁，鱼豆腐味也不错，整体来说还是挺不错的。而且他家这鸡公煲呢量也挺足的，像我呢就是哎吃这一份正好，然后呢我是两碗米饭，他家米饭呢是1块钱一个人随便吃，哎，管饱，当然了别浪费呀。您了觉得他们家的味道如何呢？如果您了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留言点赞收藏转发，爱你哟，棒棒的。